这个森林口后的清洁队高手真多哦，有人有园艺证照，有人有木工的证照。因甲平常时收到的家具甲器具落大改造，用2年的时间，甲这个清洁队办公室边仔的露台改造做环保空中花园。 口清洁队将收到的各种废弃物打造做真特别的空中环保花园。那早期这边都是荒废没有在使用，就是一个一般的露台。那因为我们这边比较老旧的建筑物的话，它就会，比如说夏天会非常的热，然后下雨天会积水。那借由我们同仁的巧思，还有大家的那个努力，就让它变成一个很漂亮的空中花园。其中有清洁队员有园艺证照，加上阁有木工专长的队员做伙拍拼，用2年的时间来改造清洁队边仔的露台。 在家里就会有一点喜欢用一些花花草草，然后来到就是清洁队之后，我想说，这边队长他们想要有这个概念，那我就结合我的兴趣，然后我就去考取这个证照，可以刚好用在整个这个小花园上面。像木床、下海客桌椅等等，拢会使重新打造做其他的器具，每个用品嘛会使用来种小盆栽。希望这种环保理念会使予愈来愈侪人重视。